秋冬季节呢，天气比较干燥，而且呢，我们的肺也是干燥的，很多人呢就会容易出现嗓子的问题，尤其是感冒了、着凉了，第二天起来喉咙不舒服、干咳、嗓子发痒以及喉咙有痰，这种情况呢，我们可以通过做灸痧这个方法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医张鹏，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分享给有需要的家人们。灸痧这个动作就是灸我们的嗓子，从你的下巴这里，然后慢慢的往下，一直灸到天突这个位置。好，大家可以看，用你的大拇指和食指的指腹，然后捏着这个皮肤，然后轻轻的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当然，你还可以把你的大拇指横过来，这样去捏的面积更大一些，啊。好，这个手势是这样的。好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1、2，就这样轻轻的、慢慢的去灸。你在灸的过程中呢，你会发现你的嗓子呢越来越舒服，尤其是嗓子在痒的过程中呢，你在灸的时候会越来越舒服。慢慢的，你这个位置呢就会有沙，尤其是在你的喉结下方天突这个地方，可以多灸一灸。好，这个是灸痧。如果说你上火比较严重，嗓子呢说话更难受，感觉嗓子疼的，可以把两侧的也一样灸一灸。好，两侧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。好，这边两侧的话，如果自己下不了手，可以让别人给你灸，因为两侧灸起来比较痛。好，这是灸痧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把中间这个灸好了以后就可以，两侧不用去做。嗓子疼的、嗓子干的、嗓子痒的，包括嗓子有痰的，在这个季节呢，可以做一做这个方法。好，这个方法呢就为大家讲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。下期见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医张鹏，今天为大家讲一讲去心火的方法。那你的心火比较旺盛了，容易烦躁，动不动就烦了。还有一些人的口舌生疮，另外一个就是急躁。这种情况呢，我们一定要把你的心火给它去一去。我给大家讲的方法是非常简单的，大家可以随时随地去做。如果说你感觉到烦了呀、不舒服呀，然后或者感觉到头上热热的呀，那我们都可以去做。这个就做怎么呢？就把我们的手的这个位置去击打你的掌心，掌心这个地方是劳宫，然后手这个地方呢是合谷，合谷呢往上也管我们的头面部，然后另外一个劳宫呢是我们的心，然后降心火呢就去做这个动作，把手呢打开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正好它是这样。那你做完以后呢，可以去换过来再去做。你可以先做这个，做个几十次，比如做个49次都可以。做完来换一侧，这样。你也可以交替着去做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力度呢，自己来定。如果你想力度大一点，你就把手呢打开一点；那你要想力度小一点，就打的距离小一点。好，这样1、2，每天呢，大家自己练个几十次或者100次都可以。这个方法特别简单，你无论站着啊、坐着都可以做，坚持去做呢，就可以把我们的心火给它降掉，烦躁啊什么都可以练习。这个动作就讲到这里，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医张鹏。容易上火呢，还有秋天以后呢，整个人上焦是干燥的，鼻子干燥，眼睛、嗓子都是难受的。这种情况呢，就是我们燥了以后呢，就会生火。我们就要去把火呢给它往下走，把你的肾水呢给它往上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就会在中部，包括我们的肚子啊，然后呢你的腹部啊，这地方都是堵的。大部分人最严重的是在我们的下焦腹部沟这地方，全都是堵的。那你容易上火、干燥，然后动不动啊就眼睛啊模糊啊，或者动不动就口
烂了呀、口腔溃疡，以及鼻子里面长疮啊，这种情况我们一定要把你的下焦腹部沟这个地方给它疏通开。那今天呢，我为大家详细的讲一下，你怎么样去疏通你的腹部沟，有效，而且呢简单。首先呢，把手来去检查一下你的小腹，好，往两边，这是腹部沟，看一看这个地方是不是堵的。一般情况下堵的时候呢，这有结节，有的人这个位置呢形成了包块，然后高于你的大腿面，对呀，在这堵的就比你的大腿面还高，轻轻的用手一按呢比较痛，像这种情况呢都是堵的。那我们先来找一找，啊，找完了以后呢，找到堵了先去推，用手呢从你的上往下去推，可以从你的肚脐两侧这地方开始这样去推。先推的时候呢，就把你的这些肿的地方先给它推开，肿的就会给它推开。推开了以后呢，你再去疏通深层的，就没有那么痛。先推个100次左右，推完了以后呢，把手握空心拳，然后去来敲打你的腹部沟，好，腿呢往后，然后大腿往后往下坐的时候，这个窝出来，这就是我们的沟。好，用手去敲，力度呢不需要太大，也不需要让自己太痛，你就慢慢的去震动，每天呢去把它推一推，去震动。因为我们不要想着说我一次就能把它搞好，一次就把它搞通了。你要想着我每天去推一推，敲一敲，每天去锻炼，每天去进步一点，你慢慢的就会越来越好。你要天天去坚持去推，坚持敲一敲，那这个地方一直都是通畅的，那你的上焦的火就能往下走了，肾水呢就往上去，那你就不会干什么上热下寒，这种情况呢就会给你解决了。那你的干燥的问题呢，鼻子长疮、口腔溃疡的问题也能得到很好的调理。所以我们就每天这样推一推，然后再轻轻的去敲一敲。敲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敲个100次，也可以敲个3、5分钟都行。有时间了，大家都做一做。保养身体也好，锻炼身体也好，是需要大家每天坚持去做的。你每天呢把身体改善一点，那你几个月下来，你的变化是不一样。那几年下来呢，那你整个人呢从内到外就会焕然一新。好，这节课就讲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知识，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调理我们耳朵不舒服，像有一些人耳鸣啊、耳朵蒙蒙的这种情况呢，我们可以自己去调理和疏通。这个方法呢特别的简单，就是把我们的耳朵这个地方全部去给它按开。一般情况下，你这种情况我们去按这个耳朵周围这个肌肉或者是经络呀，它都是堵的。耳鸣刚开始的时候呢最明显，如果说你的耳鸣时间长了，比如好几个月了，时间比较久了，那你就身体比较虚了，需要去补一补肾气。补肾气呢，大家可以去不要熬夜，然后不要吃寒凉和甜食，少吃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也要去做耳朵这个地方去疏通。首先呢，我们耳朵前面往前画一圈，你看看你这个位置，用手按一按，疼不疼？这种情况呢是10个人起码有8、9个这个地方都是痛的。好，那我们要把手轻轻的给它按揉开，把这个地方给它揉开，一点一点全部揉开。好，假如你揉到耳朵下方这个地方，尤其是这个地方堵得很的，下颌关节这个地方堵得比较狠，那我干什么？我们要多揉一揉，多揉一揉，这样多揉一揉，全部给它揉开。好，把这些结节都给它揉开。揉完了以后呢，我们要把听宫这个地方给它多搓一搓，搓一搓。好，再把你的
耳朵往这个地方多按一按。按完以后呢，这大概用个3、5分钟，把它全部疏通了。那我们再把手去这样从耳朵后面往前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做个8、9下就可以。我们两个可以同时一起把它去按揉开。好，下巴这地方多揉一揉，有疼的地方下巴一定要揉开。好，多揉开。啊，假如这个地方大部分人都在你这个位置耳垂下方这个地方堵，有的人一捏这个地方有什么，有个特别硬的，大家都说哎呀这个是肌肉，一按比较痛，那就要揉开了。好，揉完再给它搓一搓，搓完了以后两个手从后向前这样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每天都做个3、5分钟。像有耳朵不舒服的、耳鸣啊、耳朵蒙蒙的，这样有不少人去找我问这个问题，大家可以自己试一试。做的过程中有什么问题呢？或者是你有什么样的反应，可以在下方评论来咨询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，今天给大家讲一下推腹。腹如棉并不缠，像有一些人的腹部寒凉，包括腹部里面有硬结，而且经常便秘啊、排便不好的、脏腑功能气血差的家人们，一定要好好的练习推腹。推腹呢，这个动作非常的简单，但是你坚持练习呢，对于你调理身体是非常好的。下面呢，我给大家详细的讲解和示范怎么样去做。首先呢，把你手搓热，手搓热以后呢，找到我们的心窝，心窝向两边，胸下方这个位置，然后开始向下推。好，一直推到我们的腹部沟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我们去推的时候呢，手不要说我一定用很大的力气，不用，就把手呢贴着你的衣服，贴紧就可以，或者是贴着你的皮肤都行。这样慢慢的往下推下去，这样1、2、3，这样一下一下的往下推。坚持去做就可以。数量呢，大家最少做100次，往上可以多做。这样1、2，这个动作呢特别的简单，但是你坚持做下来以后呢，你会感觉到，哎，整个腹部会越来越舒服。坚持去做，那肚子大的、肚子硬的，然后慢慢的做完以后，你整个人的肠道蠕动了，气走动了，然后就会变得更加的柔软。好，坚持1、2、3、4。像肚子不舒服的寒凉的家人们，一定要去好好的练习推腹，尤其是年龄大、气血比较差的家人们，这个动作又简单又安全，坐在那里也可以去练习。这个方法呢，就讲到这里。大家要有什么问题，可以在下方评论或者私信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，今天为大家讲一讲敲屁股。敲屁股呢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运动，它可以把你的下焦这个地方给它疏通。下焦疏通呢，也是一个交通我们上下的枢纽。同时呢，我们很多的淤堵呢，都会在这里堵着，包括毒素、垃圾啊，都在这里。那有一些人呢，臀部很黑，这个自己去看啊。特别黑的家人们一定要去多敲多疏通。另外一个，少熬夜，少吃冰的冷的。那我们敲到了以后呢，首先最直接的，它可以调理什么？可以调理你的屁股上的痛，坐骨神经痛啊，甚至往下连着你的腿痛。再来从这个地方往上到腰，连着我们的腰痛，这几个疼痛是可以解决的。另外一个呢，我们坚持敲屁股呢，可以帮你去水肿，帮你瘦脸上的肿。好，那我们敲怎么敲呢？首先，你屁股疼的、坐骨神经疼的家人们，中间屁股的中间这一块要多敲，而且大部分人堵在哪里？一个是中间，再一个来说偏往上，就是靠着你的臀部这些骨骼这些位置，比如我们的髂肌，还有我们的靠着尾骨这个位置，这都会堵，而且都非常痛。像我这基本上不痛，因为没事的话，一个是锻炼，另外一个就敲一敲。好，那我们用手
我给我自己敲比你们给你们自己敲用力要大。第一，我知道怎么用；第二，我比较下狠手。你对自己肯定要做到最好，对不对？啊，那我们敲的时候手握空心拳，空心拳先看一遍啊，把这个给它讲清楚。先敲中间这样，比如你敲个100下，你中间敲100下以后，你看你周围，基本上你周围就会透了，然后发热了。大家去感受啊。好，敲完了以后呢，再来敲一圈。敲一圈干什么？找到疼痛点。比如我敲完一圈以后呢，这个地方最疼，那我就把这个地方多敲一敲。好，敲了以后呢，再敲一圈。敲一圈就是把这些疼痛点全找到，然后全部敲开。然后靠着骶骨这个地方，这是骶骨，然后尾骨，然后旁边这最疼，那我就把它多敲一敲开。好，可以两个同时，两个手握空心拳，先敲中间这样。没事的时候就可以敲，走路也可以，站在这也可以，敲个100下，然后来敲一圈，找到最疼的点。一般这个地方是肉比较软的、比较宣的，这个地方一般疼的比较少，基本上就在这个地方是堵的比较多，或者是上面两侧的髂肌这个旁边。好，我们把它敲开，这个力度自己定。好，敲完以后呢，你再走路，这个腿呢就会特别的轻松，而且整个屁股呢也会非常的舒服。这个就是我们的敲臀部。敲臀部呢，把你的全身然后给它疏通开。腰痛的家人们，坐骨神经痛的家人们，一定要坚持练习。在练习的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在下方评论，或者是私信我。谢谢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。今天为大家讲一讲调理我们胃痛、胃寒、胃胀、胃不舒服的方法。调理我们的胃呢，一定要去保养。首先呢，是少吃冰的、冷的，以及油炸的、油腻的，还有一些刺激性的食物，对我们的胃呢都是有比较伤害的。那我们要调理呢，要花一些功夫和时间去保养它，去好好的去调整。我今天教大家的这个方法呢，特别的简单，你一看就会了。然后坚持去做呢，对于我们的胃呢是一个调养，是非常好的。首先把我们的手搓热，搓热了以后呢，放在你的肚脐上方4寸的位置，把手掌放在这里。好，双手可以叠加，男生的左手在上面，女生右手在上面就可以。放在这里以后呢，然后手可以往上，就是往上往下，往上往下，这样去轻轻的震动它。坐在这里也可以啊，好，轻轻的躺在床上也行，慢慢去震动。一般情况下，你把手搓热以后呢，放在这里，基本上很快你这个位置就发热。这个热呢，大部分情况是一直持续的越来越热，或者是保持一个温度就温温的，就可以在这里放着就可以。当然，有的人呢可能体比较寒，手呢比较冰凉，放在这里慢慢变凉了。变凉的家人们，不热的你就再搓热，再搓热再去放。要是一直热的就不用动了。另外一个不热，我教大家一个方法，就是刚刚说的上下去这样晃动。你一震动呢，很快就会热了。频率呢不需要太快，保持一个节奏，慢慢去做，让自己舒服是最好的。好，这个是上下，当然你也可以前后，就是往内慢慢按下去，松出来，这样都可以。这两个方法你自己喜欢哪个都可以，一个是这样上，一个是往里往外，就是往下压，放松这样。好，大家选择哪一个都可以，然后把它去做。一般情况下做到什么？做到你这个地方发热，热了以后呢，往肚子上小腹走啊，往腰两侧走，往上面走，这是最好的。最好你能做到热透进去，往胃里走，然后到后腰，整个身体都发热，这是我们做到。但是呢，需要时间。有的人胃比较寒，摸到这个地方冰冰凉的呢，刚开始一做个几分钟，不光是不热，而且从肚子里面往外这样呼呼的要冒凉风啊，然后手都是冰凉的。这种情况要坚持，一直把你胃的这些寒气全部都给它松动排出体外，那你慢慢的才会发热。
那我们最终要做到什么？做到你整个身体一做，整个腹部的身体全部都是发热的，那是最好的。好，这个方法呢给大家讲清楚了，大家一定要按我说的认真的去做，认真的去体会。这个方法对于大家调理胃呢是非常好的，尤其是胃胀、胃痛、胃寒的家人们一定要坚持去做。在练习的过程中呢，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在下方评论，或者是你的身体有问题呢，没有得到的解决，也可以私信老师寻求方法。谢谢大家好，我是武艺张鹏。你现在呢，是不是感觉到你的嗓子会出现不舒服？有的人感觉到嗓子这里发紧，有的人感觉到喉咙里发痒，想咳嗽，咳痰又咳不出来，还有一些人呢，感觉嗓子里老发劲儿，甜甜的，完全的不舒服，很难受。像这个季节呢，就是我们嗓子的问题多发的，而且呢，我们的肺呢也会出现干燥的。我们要吃一些白色的，比如银耳，还有百合、梨，然后煮水多喝一喝来润肺。润肺了，对于我们的嗓子呢是非常好的。同时呢，咱们自己还可以给自己去进行调理。下面呢，我为大家教2个小方法，大家跟着老师一起来学习，一起来做。有这一方面的人，有需要的家人们，可以认真的把这个视频学一学，也可以呢点赞收藏分享出去，帮助更多的人呢解决痛苦。第一个方法呢，就是找到我们的锁骨锁骨对着这个窝这个窝呢有个天突，天突这个位置呢，就是专门调理我们嗓子不舒服的，像上面说的咳嗽啊、发痒啊、发干啊，然后有痰咳不出来呀，都可以用来调理。把你的大拇指对着去轻轻的按就可以，不要用力，慢慢的在这里按揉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做个3-5分钟，你这个嗓子呢就会很舒服。而且呢，做完了以后呢，再用手来捏一捏天突这个位置，看看有没有结节。有以上这些问题呢，这个地方捏着有小硬包，或者有一点小结节，一点一点的，那我们轻轻的把这个小堵的小结节给它慢慢的揉开，这样捏着揉一揉。好，这个做完以后呢，那我们下面要做什么？要用手从你的脖子这个地方轻轻的拽它，就像揪痧一样。这个不需要用力，你只需要把手呢轻轻的捏着你的皮肤，慢慢的滑动就可以，就这样去拽。你拽它呢，它能出痧是更好的，它如果不出呢，也不用刻意。好，当然你拽完以后会很舒服。中间这个拽完左边，好，这一侧也要去做，可以换个手。好，这样一直做到脖子这里。好，这是第2条，第3条在右边，也是1、2、3、4、5， 1、2、3、4。有的人呢，可能上火比较严重，嗓子疼的比较厉害，一拽这个地方就开始出了3道红红的，那就出痧了，很正常，它自己慢慢会消的，自己不要用力，慢慢去做就可以。大家根据我的方法去做，那你的嗓子很快就舒服，坚持做个2-3天，嗓子不舒服的问题可能就好了。有的人比较严重，多做几次，再配上喝一些秋梨水啊、百合、银耳水啊，都可以。好，有关嗓子的问题呢，也可以在下方评论或者私信老师进行交流。谢谢大家好，我是武艺张鹏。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半夜起来上厕所起夜比较多，有的人呢一晚上跑个7-8次，有的人可能3-4次。你一般情况下超过2次以上，你整个人的睡眠呢都受到很大的影响。影响了睡眠，会导致我们身体呢出现很多问题，比如气血不足啊，或者是皮肤灰暗呀，各种问题都与我们的气血有关系。当然，你想要你的气血好，一定要睡好觉。那么今天呢，为大家讲的就是解决你晚上老起夜的问题。晚上老起夜呢，一个是睡前喝水喝的比较多，就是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肾气不足，固摄能力下降了。那我们要提升你的肾气，增强你的固摄能力，就要做什么呢？就去做我们的小指运动。小指运动呢，是我们的管肾的，而且呢，小指这个地方还有个液尿点，从这里1、2、3，第2个中间这个关节上面有个液尿点，是专门来调理我们晚上起夜比较多，
晚上起来上厕所尿尿比较多的。那我们怎么做呢？把两个手指打开，好，勾在一起，把中间的，把中间两个正好相对，好，相对勾着，勾着呢，然后向两边拉开，稍微用点力，停顿个3秒钟，好，放松，放松完了以后呢，再拉开，好，停顿个3秒钟，再放松，好，再拉开，再放松。大家没有事了，坐着就可以做。或者是躺在床上睡觉之前呢，就可以做一做。我们每次呢做个36次或者49次都可以，坚持拉一拉呢，你就会感觉到你的后背就开始发热了，然后尤其是我们腰命门这个地方发热，慢慢的全身都是热了。坚持做，当然我们还可以锻炼，用你这个小指去勾一勾、拉一拉、提东西都可以，也是一个日常锻炼的方法。总之来说呢，每天坚持拉手指，疏通我们的小指。锻炼我们的小指，刺激你的夜尿点，增强我们的肾气，晚上起夜呢变得越来越少，有7、8次变成3、4次，3、4次变成2次，2次呢甚至变成一觉睡到天亮，不再起夜。那睡眠质量好了，你的气血足了，身体也会越来越好。好，这个方法呢就为大家讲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点击左上角关注我或者私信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补气的方法，适合气不足啊，容易疲劳，感觉胸闷气短，还有一些人睡觉睡不踏实，这就是与我们的气不足有很大的关系。那这个方法呢，你把它认真的去学习，学完了以后呢，你自己在家里都可以进行操作。下面呢，我为大家详细的讲解和示范。首先呢，把手搓着，一定要搓着，搓着了以后呢，找到你的肚脐下方，然后肚脐到我们的指骨这里，然后这个正中间放在这里，这有个关元和气海。那我们搓着以后呢，男生呢左手放在下面，女生呢把右手放在下面，双手这样叠加。好，做完了以后呢，怎么做呢？我们可以把手往上，就是往上再往下，把手呢先贴着你的腹部，就贴紧就可以，不用说我一定按着的，不用去按，按的太狠了以后呢，反而不是很好。好，贴紧，贴紧完了以后呢，我们就上下的震动。震动的大家会感受到，一会儿这个地方你的手心就开始发热，像我现在几秒钟它就会发热了，而且呢，这个热呢就往我们腹部里面去走，每个人感觉不一样，有的人可能走到腹部里往上，往我们头上走，有的走到腹部里往下，往脚上走，每个人不一样。那你坐在这里，跟站在这里做，都可以，但是你坐在这里感觉可能更明显。当然了，你躺在床上这样去做的话，会感觉更好，然后自己选择合适的方法。当然我给大家教的时候，我就站在这里给大家教了，就这样上下去震动，震多少呢？大家可以自己定，你每次可以做个300下以上，因为这个是我们自己给自己调理，可以没事了就做一做，大家可以一次也做个100，建议大家每次不低于300，如果按时间的话，每次最好能做10分钟左右，或者是根据自己的感觉，你做的时候呢，这个热往肚子里走，往肚子里面走以后呢，它有的人会透到哪里？会透到我们的后腰上下，然后传导以后你继续做。有的人做完以后呢，这个传导呢，感觉到脚凉呀，头都是冒凉风的，这种情况继续做到什么？做到全身微微发热。当然，如果你按这个感觉走，那每个人的时间都不一样了，有的人可能需要10分钟，有的人半个小时都不热。当然了，你要是给自己调理有时间的话，建议你做时间长一点。基本上你要是给自己能一口气做1个小时，那你整个人起来以后呢，是神清气爽的。我跟大家说的这些情况，大家可以去做一做，验证一下。你做个3分钟、5分钟、10分钟、1个小时，到底看看你做下来以后呢，你的感觉怎么样？也可以在下面评论和我进行交流，也可以私信老师。好，这一节课呢就为大家讲到这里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下调理晚上起夜比较多、频繁起夜的方法。晚上起夜呢，1次是正常的，2次呢还好，不起夜呢肯定是更好的。那有一些人呢，就晚上起来2次以上、3次、5次到8次，这种情况呢就严重影响了睡眠了，就是躺到还没有睡觉呢就起来上厕所，而
而且有的人呢上厕所呢量也不是很大。有这种情况的家人们，频繁起夜的家人们，跟我一起来练习下面的方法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找到我们的肚脐下方，就是小腹这里，然后我们可以去用手呢去轻轻的拍打。好，这个呢大家没事的话，你坐在这里站在这里都可以，把这个地方可以多拍一拍。每天呢可以拍个100次或者是300次都行。这个拍我们肚脐下方的丹田，拍打呢它有个关元气海，帮我们关注元气，补充你的气，气足了，你的固摄能力才会比较强。好，这是第一个要做的。第二步呢就是腹部沟，这个地方一定要给它疏通开。疏通开了以后呢，对于你的晚上频繁起夜啊、频繁上厕所的家人们，它是非常重要的。好，腹股沟这里，腹股沟这里呢，我们往两边，中间是小腹，我们去拍打，就是肚脐下方，那再往两边找到腹部沟。好，可以像坐凳子一样往下一坐，哎，这个窝出来了，就是我们要拍的位置。手呢握空心拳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个呢每次呢可以拍打100次，就每天做。好，你把这两个地方呢做好，然后坚持去做，基本上做完整个小腹就发热了。基本上你能坚持个2、3天，你的晚上起夜一定会得到明显的改善。我们有8次减上到5次，有5次减上到3次，慢慢的减上到1到2次，这是属于正常的。坚持去做呢，身体呢气越来越足，固摄能力越来越强，身体越来越好的情况下，那我们晚上不起夜，一觉睡到天亮。好，大家在练习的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和我进行交流，也可以私信老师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。现在进入秋季了，天气呢在转凉，很多人呢开始出现受寒啊，包括我们的身体出现疼痛啊，以及阳气不足啊，有些人开始出现头不舒服啊，头痛、偏头痛。像这种情况的家人们，跟我来练习今天的这个动作，就是敲我们大腿的外侧。这个呢，我来教你的方法特别的简单，跟着我一起来学习就可以。首先呢，把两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自然的站立。站立以后呢，把你的手放在身体两侧，好，自然下垂，手你能摸到大腿的位置。好，找到以后呢，我们把手来握拳，握空心拳就可以。好，手放下来以后，对着你的大腿握空心拳，那你的空心拳对的这个位置就是我们要敲的位置。好，这个敲呢，不光是把大腿这个地方给它敲通，这是我们大腿外侧的胆经啊，敲通了以后呢，提升阳气，好，直接上到我们的头上面。那我们把手呢抬起来，手这样抬起来，锻炼什么？锻炼我们的肩颈，同时呢，把我们的身体后背这个全部给它拉伸开，那阳气肯定上升。然后呢，阳气升上来以后呢，帮助你排身体的寒气，那自然而然就能把你的什么头痛啊、偏头痛啊，包括怕冷啊、阳气不足，都给你调理的非常好。好，再来看，手抬起来，落下，握拳。好，抬起来可以是掌，落下是握空心拳。好，看一下侧面，这样手抬起来，落下，再来抬，落下，抬起来，落下，抬起来，落下。好，这样轻轻松松的，全部身体放松。这样1、2、3、4、5，每天呢敲打50次。好，敲完以后呢，感觉到你的腿这个地方是非常的轻松，而且呢，你敲完以后呢，整个人可能就会发热了。这就是我们特别的简单的方法。简单的方法呢，坚持去做，效果才是非常好的。好，大家要学习更多的养生知识呢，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。有什么问题呢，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。谢谢。